天天让巡夜，这破地府哪天不是夜？还装什么活人夜睡的规矩？鬼还需要睡皮觉？越想越气！啊！什么东西？心跳如此猛烈，东西就在附近。那边有亮光，千丝楠木。好家伙，这可是阳间帝王都稀罕的玩意儿。有了这宝贝，说不定能摆脱这天天夜巡的苦差事。我他娘的，难道要发达了？先藏起来。怎么消失了？好像入进了身体里。难道他认主了？我没召唤宝贝，怎么会突然出现？放开我！他是为了护我才失手错杀，300年行劫，我怎能留他一人在此受苦？轮回簿已定，阳寿尽了便该转世。你丈夫罪有应得，你若再敢违抗，便将你打入18层地狱。我与他自由相守，他护了我一辈子。生前说好生同亲，死同穴，地狱又如何？如今他受刑，我岂能独自投轮回？忘了他转世，不如魂飞魄散。再不听话，强行推你入轮回井！轮回，不可能！连魂飞魄散都不能自主，这地府，这轮回，竟无一处能容与他相守。既然不能同死，那便顺从这所谓的天命吧。至少转世之后，便不会再受这相思之苦，分离之痛。永别了，相公。我的宝贝，哎呀，我的宝贝，不行！刚刚那小鬼是谁？怎么也跌进去了？还有那金光，到底是啥东西？海江南烟雨漫过青石巷，古钟琴声流淌着月光。幽绝伞下你素手轻扬，
弹碎一池春水的微凉，诉一落君燃尽茉莉香。青蛇不绕梁，诉尽了衷肠。琴弦颤动着思念的重量，揉碎星辰坠入你眼眶。姑娘啊姑娘，你眼中有星河荡漾。姑娘啊姑娘，你歌声在云端流浪。愿将心事谱成天中浪，随微风飘香。你的眼恭喜夫人，您生了一对龙凤胎。你们出去玩别跑太远，日头偏西前记得回家。知道了，娘。嘿嘿，哥，你看这花瓣像不像娘绣鞋上的花样？哎，小心点儿，这花好看却扎人。这样就不扎手了。啊，好凉啊！好凉！快看，他是不是怀宝宝啦？给他圈个家，这样就不会跑丢了。哥，要不你给我编个草环？想抢我的柳叶，看你够不够快！别跑！哇，满天都是叶子，快看，要掉下去了，落水啦！小鱼都被吓跑了。嘿嘿，他们又回来了。嘘，看是春笋。娘说春笋炒肉最好吃了。哥，你看，笋壳上有花纹。和咱们胸口木牌的纹路一模一样，管他呢，先挖出来再说。走，咱们去那边。小心点儿，这坡有点陡。我知道了。哥，这花好香。好像在哪儿闻过，是挺香，喜欢就多摘点，回去插到娘的花盆里。先吃点东西，待会儿去采草药。哥，你看那云，像不像地府里的灰雾？别瞎说，那是云彩。好奇怪，胸口的木牌在发热。好熟悉的感觉。走吧，采草药去。
哥，天黑透了。坏了，走岔路了。这地方我从来没见过，村里老人也没提过有这么大的竹林。慌什么？咱们追蝴蝶跑太深，顺着溪水声总能找到出路。你听，溪水声就在东边，跟着声音走准没错。可这竹林太黑了，要不咱们就在这儿等天亮。等天亮，山里夜里会降温，咱们就穿这么点单衣，等天亮非冻僵不可。况且越等越慌，不如主动找路。你看那边的竹叶缝隙里有微光，顺着光走，总能避开深沟。我怕，万一有蛇或者别的东西，怎么办？有我呢，那是出门十娘让带的，真遇到危险，我用柴刀劈他。你跟着我，别掉队就行。那你走慢点，我跟紧你。有危险靠近！怎么了？我站不住！哥，别怕，有我呢！我怕他们要吃了我们，我想回家。最后别动，抓着我的一脚，有我在，他们伤不了你。收我一斧头！还敢来！定好路，别乱，走！往那边，竹子密，他们扑不进来。我跑不动，腿不停，使唤。
哥，别怕，你要好好活着。这次你成小公主啦！妹妹，我要你们陪当初都怪我太懦弱，连躲在你身后都怕得在发抖，才让你不得已以那样的方式来护我。妹，哥对不起你。我的孩儿，我感受不到了，你们的气息全消失了。
秀莲，醒醒，外面有撬锁声。大爹，这是有人来偷东西。别出声，躲我身后。头儿，咱们盯了1天了，听说这家男的在衙门当过差，有点武艺。哼，再有武艺，他有这树干硬。屋里的人都给老子出来，藏也没用。今天这院儿，老子翻定了。你们这群歹人，深夜闯民宅劫财，就不怕蹲大牢？我在县衙当差这些年，收拾的就是你们这等鼠辈。他爹，小心身后，那厮让你背后了，快躲开！快进里屋，把娃护好，锁上门，千万别出来！我不走，我走了你怎么办？他爹，我们一起拼，总能护着娃的。拼？你们拿什么拼？给老子死！说，家里的钱藏在哪儿？还有玉器首饰，全给老子交出来！不说，老子现在就送你去陪那老东西！别杀他，留着他也翻不起什么浪。赶紧翻东西，翻完立刻走人，别在这儿浪费时间。头，搜到了，这里面有银子，还有不少玉器，这下赚大了。头，里屋有2个娃，1男1女，睡得正香，一点动静都没有。留着也是后患，老子直接宰了，省得回头他们报官找麻烦。慢着，钱财一得手，没必要节外生枝。头儿，那就这么留着。这俩小的要是记仇，回头长大了报官咋办？报官？俩毛孩子知道个啥？哼！要不是这俩娃分了2口的心，咱们也不可能这么快消除隐患。留个后吧，也算积点德。赶紧收拾东西，走，别磨蹭。我的娃，娘去看看你们，你们可别醒，别被吓着。乖宝，睡吧，娘在呢，娘护着你们。他爹，你咋就走了？你答应过我的，要看着娃长大，要陪我一辈子的，你怎么能说话不算数？天快亮了，娃们要醒了，不能让他们看见这副模样，不能让他们吓着。他爹，委屈你了。锄头和铁铲都被他们毁了，可就算用手挖，我也一定把你埋好，一定不让娃看见，也一定不让野东西刀扰你。他爹，再忍忍，马上就好。这泥硬，可能慢点儿，但一定给你挖个深点的坑，让你好好歇着。娃们醒了要吃粥，要摘槐花，不能让他们看见这坑，不能让他们看见你。大爹，咱们走，慢点走，不疼，盖厚点儿，风刮不到，雨打不到，
你就能好好歇着了。那是我的身子，那是我躺在那儿，我死了。原来，在那厮的尖刀刺进我小腹的时候，我就已经死了。不成，我不能走，也不能散。娃还在，我得护着，我要护着娃。他爹，你歇着，在黄泉好好的，娃们有我，就算我成了灵体，成了孤魂，我也守着他们，守着这小院，守着我们的家。那晚的响动本该惊了我们的梦，是贴身的木牌发热微亮，裹着我们再入沉眠。那夜木牌的温光并非只让我们沉眠，更将那晚所有的惨烈绝望、阿娘的执念与牺牲、阿爹的守护与悲壮，尽数印进了我俩的心底。娘，你用一身执念化灵护我们多年，阿爹用一身筋骨替我们挡下刀锋，护我们一命。我和妹妹将所有的知晓藏在心底，守着这个无人戳破的秘密，只为让母亲的执念不散，守着我们多些时日。坟立了，旧事也肃了，一身神力也握了，小子倒活得潇洒。你是谁？这些事你怎会知晓？天地间的事，该贫道知的自然知，不该贫道知的，贫道也偏知几分。哈哈哈哈哈哈！哦，对，还有你那竹林里的妖狼大战，哦不，小战，仗着神力瞎砍一通，那是毫无章法，白瞎了那身好本事。连这事你都清楚，你到底是怎么知道的？要想知晓前因后果，除非你这后生拜我为师。原来是个酒蒙子，可能是一个喝醉了酒满山瞎逛的跟踪狂罢了。别走，我这就告诉你缘由。贫道乃四海云游的散仙，降妖除魔百十载，人间送了个醉仙人的名号。其实我半点不嗜酒，怕是前世饮多了，这辈子才总透着这醉态。腰间挂个葫芦，还说不饮酒？这葫芦里装的是山泉水，可不是酒。贫道醉的是太，不是神。你这后生倒不识货。老醉鬼，我也就是回家无事，不然才懒得听你在这胡咧咧。尝尝，是水不是？
贫道活了100年，还能骗你这毛头后生？果真是山泉。本想跟你细说前因，怎料那边异动提前了。要不是故人相求，盼我护你周全，解这南木河的密，贫道何苦在这槐树下跟你啰嗦许久？你这后生性子倔也罢，贫道先去镇住那异动。你若想通了，3日后来西山顶的望仙台寻我。本王不过是封印松了，出来透透气，怎就迎来醉仙人的大驾光临？封印松动后，尔等妖物必祸乱人间，速速退去，贫道便不与你深究。想让本王退去，那便要看仙人的本事了。醉仙人倒有2下子，你若只有这点本事，便退回封印中去。想困住本王没那么容易。本王被困1000年，好不容易见一线天光，谁也休想让本王退回去。天地无极，道法自然。妖脉已伤，再动邪气，元灵必损。本王见事败，也轮不到你来定本王的去留。冥顽不灵，收！封印的松动比预想的更甚。这狐妖不过是最先挣脱的一个，后续定有更多妖物现世。少年若不早日点化，必将引火烧身。什么3日之约？我只想寻一处安稳，好好活着，不愿再因任何陌生的羁绊踏入新的凶险。叔父，我唯一的亲人。爹，娘，我去汴都找叔父了。这小院我锁了，等日后安稳了，我再回来看你们。也罢，少年心性，总要撞撞南墙才知。宿命这东西躲是躲不掉的，汴都也好，山野也罢，该来的终究会来。
除邪祟。身上的盘缠也所剩不多，不如就接下他这除妖的活。员外，您还是另请高明吧。这老宅的鬼气缠得紧，贫道实在降不住。这少年看着有点能耐，还长得俊俏。老宅那百年邪祟也是女魂，说不定瞧上他便心甘情愿跟着走了，倒省了我再请道士白费银钱，还能解了府中祸事，妙得很。少年，你看这气质不凡，长相俊俏，身手肯定不错。那是。那请问少年来自哪里？幽谷村。原来来自大名鼎鼎、评出少年英侠的幽谷村。久仰久仰，老爷好像没听说过这地方。就你话多，少侠身手定然不凡，能否帮老夫去除此院邪祟？只要事成，老夫定有重谢。可以。快引少侠进门。少侠有所不知，这邪祟缠了老宅100年了，夜夜都有女子轻悠悠的叹气声，偶尔还会有器皿无故响动。府里的下人吓得走了大半，请了多少道士都没用，只知道是女魂，别的一概不知。要一间离那老梅树最近的偏房。100年光阴，世间早已物是人非。你为何执意守在此处，不肯离去？此处是我的根，也是我与他定情许约的地方。我走了，他回来便寻不到我了。他是谁？值得你守100年？他叫柳燕之，我本是这张家老宅的主人，名唤江婉儿。100年前，他与我相识于这梅树下，并互生情愫。既生情愫，为何留你一人在此？他说大丈夫当建功立业，要负荆赶考。临行那日也是这棵梅树下，他说金榜题名时便是8抬大轿娶我之日，并送玉佩作证。旁人就未曾告诉你他的消息，100年之久，怎会毫无音讯？怎会没有？不过半年便有人传信说他行船赴京时遇上暴雨落水溺亡了，可我不信。他那般细心，怎会轻易出事？他许了我梅开2环便归，怎会食言？我总觉得他只是迷路了，只是被世事耽搁了。只要我守着这棵梅树，守着这块玉佩，他总能找到回家的路，总能来寻我。可你终究是死了，为何魂灵不散，仍守在此处？我等了他3年，梅开了又谢，谢了又开，始终不见他的身影。府中之人劝我另寻良人，我不肯，日日守在梅树下郁郁成疾，最后便去了。走的时候还攥着这块玉佩。魂儿离体时，我看见这梅树，看见村口的路，便舍不得走了。我想再等等吧，万一他明天就回来了呢？这一等，便是100年。100年里府中器物响动，皆是你无意而知。是，夜深人静时，思念翻涌，便会不自觉触不身旁的东西，惊扰了后人。我并非有意为之，
只是想守着我的约定，等我的良人。他从未负你，也从未妄怒。原来他不是食言，原来他记着我们的约定。他记着，只是世事无常，非他所愿。你守了100年的执念，并非一场空的。我知道了，原来他一直记着我。100年了，我也该放下了。多谢少侠解我100年心结，若非你，我怕是还要一直守着，不知归处。不是他，根本不是他！这院里的凶煞女鬼不是这位姑娘啊！毛头小子也敢管老娘闲事，老娘可不是娇滴滴的女鬼。此厉鬼身法了得，看来只能这样了。
不好，房全塌了，得赶紧跑。我的院子啊，我的百年老宅呀！是他拆的，给我抓住他！虽丢了唾手可得的盘缠，还惹了一身麻烦，却也算除了真正的凶杀，解了江婉儿的百年心结。原来这楠木项链还有治愈之力，只是见效太慢。这般深的伤，怕是要耗上多日才能养好。哥哥，终于到汴都了，多日休养，伤也完全好了。天色已晚，先找个住处。明日再寻舒服住处。我想向您打听个人。孟小丽呀，早没了，走了好些年了。她为人最是正直，在吏部当差多年，从没占过半点便宜。谁料竟牵扯进一桩人命案，说是错杀了同僚，本是无心之失，按律也罪不至死。可对方家人使了重金，买通了府衙的官差，连卷宗都改了，最后竟判了个斩立决。那他的妻子呢？我叔父的媳妇儿是怎样的人？他媳妇儿是城南温家的温姑娘，名叫清源，俩人是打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情谊深着呢。孟小丽当年家境普通，二人地位悬殊，温姑娘不嫌她穷，执意嫁了过来。俩人婚后日子虽平淡，却恩爱得很。孟小丽被斩后，温姑娘不哭不闹，默默去刑场收了尸，葬在城外乱葬岗，转头便跳了汴河殉情。捞上来的时候，他手里死死攥着那枚玉佩，那是孟小丽的遗物，也是他俩的定情信物，掰都掰不开。唉，
当初妹妹消散与我相融时，妹妹的气息都与那女鬼隐隐契合。我从前只当是巧合。这位奶奶说，婶婶温清源殉情的那年，掐着日齿，正是我与妹妹降生的日子，相差无多。转世的轨迹竟严丝合缝。原来如此，地府女鬼是未入轮回、守着执念的婶婶温清源，而我的龙凤胎妹妹，便是婶婶跨越生死轮回转世而来。多谢奶奶告知。父母的仇多年前已报，只剩叔父孟子义的冤屈，还沉在汴都的繁华之下，无人问津。小哥哥，你抓疼我了，我就是被人群挤得没站稳，扶你一下而已，你怎么这么凶呀？分明是惯于扒窃的手法，扒东西还敢狡辩。小哥哥反应不错，算你厉害，下次我再试试。这可是我与家人唯一羁绊，竟敢打他的主意。好家伙，这腿速可以啊！跑不动了。对，不跑了，不跑了，小哥哥，你厉害，我服了。你胸前那玩意儿怪好看的，泛着温光，我就是好奇，想说来看看，看完就还你了。这少女虽做了扒窃的事，眼底却只有狡黠与灵动，无半分恶意。楠木残片也再未发出警示，想来她确实只是一时好奇，并非歹人。木牌项链是我亲人的遗物，别再打主意了。知道啦，知道啦。对了，我叫未央，小哥哥你呢？你这么能跑，功夫肯定很好吧？我姓孟，名红叶，功夫凑合。名字倒好听，和你这冷冰冰的样子一点都不像。孟红叶，看你追我这架势，功夫肯定不差，教教我呗。要不帮我个大忙也行，明晚跟我走一趟，事成之后一起发财，好处给你大头，我就拿点零头，怎么样？什么事？嘘，天机不可泄露，反正不是害人的勾当，保准轻松赚的银子还不少。你要是答应，我管你吃住，今晚就回我那儿落脚，省得你在外头瞎晃找地方。初到汴都无一处落脚之地，查叔父的冤案处处都要银钱打点，眼下虽摸不清他的底细，不妨应下，见机行事，先寻个住处，再赚些盘缠查案。小哥哥，就帮我这一次，我保证以后你但凡用得上我，随叫随到，绝不食言。
仅此一次，若有不妥，我即刻便走。成交，我家离这不远，今晚暂住一晚，明晚咱们就行动。到啦，这就是我的小窝。女子家怎得这般不修边幅？嗨，一人住惯了，哪顾得上这些虚头巴脑的？喏，这就是柴房，我刚瞅着还空着，给你收拾出来当住处。我去弄弄，很快就好。孟红叶，收拾好了，你进来看看。这就是你给我整理的柴屋？是啊。大小姐，我又不是野狗，你给我整理的这是什么？你们这些风餐露宿的侠士，不都是这样搭休息的地方吗？我看话本里都这么写的啊。你看看，钻进去圈着，再用柴棍堵上出口，多隐蔽，还特有安全感。你看的哪门子话本啊？你出去，还是我自己来吧。明明看着挺不错的啊。哇，你也太会收拾了吧，比我搭的好看多了。站住，不许进，男女有别，我的闺房岂是你能随便看的？我没兴趣。你这人怎么这样？好歹表现出点好奇啊，显得我闺房多没吸引力似的。孟红叶，说好了，你晚上睡柴房，可不许乱走啊，尤其是别往我房门口凑，男女授受不亲，传出去我可怎么见人？放心，我不会。晚饭就先凑合吃这个，等明晚发财了，我请你吃醉仙楼的酱肘子、桂花糕，管够。你吃也太慢了吧，这样吃什么时候才能吃完？饿都饿死了。女子家吃饭当斯文些，慢点吃。斯文能当饭吃吗？再说了，我这叫不拘小节，成大事者不拘小节，懂不懂？这是给你洗漱的，男女有别，你就在院里洗，不许进我房里，也不许偷看我洗漱。知道了。长得好看，功夫又好，还会收拾，怎么就冷冰冰的跟块石头似的？我才没偷看，就是看看你有没有偷我家的东西。我家可就这点家当了，别被你顺走了。孟红叶，孟红叶，明天可千万别掉链子啊，不然咱俩都得喝西北风，可别辜负我请你吃麦饼的情谊。弟弟，不要啊，不要啊！原来你也有放不下的人，也有藏在心底的痛。这般模样，像极了那时的我们，像极了我没能护住的妹妹。孟红叶，快收拾收拾，咱们进城逛遍都，顺便踩踩点，为今晚的事儿做准备。好。你看那丛小雏菊，我上次跟着村里的货郎进城时摘了插在屋里，开了好几天呢。还有前头的酸枣树，秋天结的枣子酸酸甜甜的，我去年还摘了一兜。今天城里有庙会，守城门的看得紧，你最好把你的斧头包起来，以免麻烦。
前头有超爱吃的糖化摊，是变度最好吃的，上次排了好久队才买到。老板，来一个龙的，再要一个兔子的。我吃兔子的，龙的给你，看你冷冰冰的，配这条龙正好。怎么样，好吃吧？我就说嘛，这老板的糖化是变度最好吃的，好多人都排队买呢。还好。你干嘛？男女授受不亲啊？看你嘴上沾了东西，顺手。谁要你顺手了？来2碗胡辣汤，再来1屉水碱包。慢点喝，没人跟你抢。这胡辣汤得趁热喝，尝尝这个，超好吃。我不是故意的，刚才人太多了，我差点被挤到。我知道，小心点儿，别挤太靠前。好了，我也饿了，咱们去吃醉仙楼的酱肘子吧。尝尝这个桂花酿，度数不高，甜甜的，可好喝了。我不喝酒。哎呀，就尝一口嘛，又不会让你喝醉，尝尝看，不尝你会后悔的。看你那模样，跟个小孩子似的，喝口酒还能呛到。好啦好啦，不逗你了，快吃肘子。这家的酱肘子可是变度一绝，肥而不腻，超好吃的。还有城外的那片竹林，听说一到春天，漫山遍野的竹子都发了新叶，绿得晃眼。风一吹，整片竹林都像在波浪一样起伏。听起来不错。你笑什么？有本事你吹一个！孟红叶，你也太厉害了吧！这笛声也太好听了，你跟谁学的？我妹妹教的，她小时候最喜欢折柳枝吹笛，吹得比我还好。你妹妹一定很可爱吧？她肯定很疼你。她很乖，总是护着我，最后却为了救我消散了。她一定不想看到你这么难过的，要是她在，肯定想看到你开开心心的，好好活着。老板，来2盏花灯。你看，这兔子花灯跟我一样可爱，龙形花灯跟你一样冷冰冰的，正好配一对。配一对。谁跟你配一对了？我是说花灯。
你许了什么愿啊？秘密。哼，小气鬼！我想吃糖葫芦。老板，来2串。小姑娘长得挺标致啊，跟哥哥们玩玩去。小子，别多管闲事，识相的就赶紧滚开，不然别怪哥哥们对你不客气。滚！孟红叶，你好厉害啊！刚才那眼神吓死我了，也吓死他们了。别怕，有我在。小心点儿。孟红叶，你今天好像没那么冷了。跟你在一起，不冷。走吧，夜深了，该回去了。今天玩得很开心。我也是。以后你还带我出来逛。好，我先回房睡觉了，你也早点休息。你昨日说的发财是今晚便动身？不急，那东西跑不了，咱们明天晚上再去，养足精神干票大的。好。出发。发财的秘密告诉你，这山里有帮强盗，前些劫了苗疆货物，哪知里面藏尸蛊毒，全中了尸毒变毒尸妖，头子成了毒尸王，窝在深山最深处的废弃山神庙，里面藏着无数金银宝贝。旁人都怕这尸气和毒尸，咱们干别人不敢干的，宰了毒尸王，摸光宝贝。宝贝你拿大头，我就捡点零头。我说咋让我拿大头，原来让我出大力。来了。别跑！往山神庙走，先解决主的。
又见空了！从出门。孟红叶，你也太厉害了！这一斧子下去，直接给那毒尸王劈没了。别光顾着夸，赶紧进去，看看这趟的财值不值我出的这大力。来了来了，今晚定要宝贝搬空！发财了发财了！这玉一看就值不少银子，还有这金元宝，够咱们吃好多年醉仙楼的酱肘蹄了。未央，你挑些轻便的带上。倒是捡了个现成的便宜。毒尸王这厮，原是本座留着炼尸蛊的活引子，刚起了个头，就被你们两个毛头娃搅和了。太保，你们动不得。人倒是可以走，只不过这走，只能走黄泉路。红叶，你身法差，咱们引他去外面。你的招式不要只用蛮力，和我配合，我用剑法牵制他的枪杆，你找机会劈他的枪身。好，看我的！未央，引他往山头那边去。力劈华山，力劈华山！红叶，你疯了！你干嘛？你不是说巧劲儿吗？他身法再快又怎样？我把天给他塌下来了，我看他往哪儿躲。不信这次压不死他。你个没长脑子的木头疙瘩，他是躲不掉，但我们能躲得掉吗？啊，这个我刚真没想。我这刚满18、天真万媚、貌美如花的小姑娘，还没嫁出去呢，就要被你这块木头给害死了。气运丹田，心中默念顺。顺。这下惨了，一堆珍宝啥都没得到，全被埋在石头底下了。孟红叶，你可以啊，居然还留了这手。这下醉仙楼的酱竹子、桂花糕，还有汴都的胭脂水粉，全管够了。好小子，倒有几分悟性。贫道只借读心术，传你一句顺身术口诀，你竟当场学会，还能在千钧一刻连番催动，救了人还不忘顺宝物，倒是比贫道当年机灵。道长，贫道此番现身，不是为了你小子未曾赴约之事，而是为调查汴都周遭的暗运妖蛊之事。
你们只瞧见这汴都城内车马如轮，热闹非凡，却不知城外方圆几百里早已妖物横行，民不聊生。这汴都的繁荣本就是一场虚假的幻象。城中藏着一股邪异势力，暗中转运妖蛊，以邪术吸掠周遭百姓的精气，炼制成尸骨妖为己所用。他们一边靠尸骨妖镇压城外妖物，守住汴都，一边借着邪物扩张势力，才硬生生撑着这表面的繁华光景。道长，我叔父孟子义的冤案，是否也与这股势力有关？你叔父的事，贫道略查过一二，却与这股邪势力有牵扯。他当年查到了妖蛊转运的线索，才被人暗中构陷，丢了性命。只是其中的关节曲折，贫道尚未查明。贫道还得继续追查这暗运妖蛊的线索，就不与你们啰嗦了。这老东西不光是个装醉的老酒鬼，还是个实打实的贪财鬼，顺手就把最值钱的夜明珠给顺走了。罢了，总比一无所获强。走吧，先回去。孟红叶，你看哪个好看？那股邪势力能在汴都暗运妖蛊，撑着虚假的繁荣，又能买通官府构陷叔父，怎会离得了官府的勾结？若是寻常盗匪，断不敢如此明目张胆。孟红叶，孟红叶，你发什么呆呢？问你哪个好看，你就知道说都好，敷衍我是不是？这个好看，衬你。算你有眼光，走，去吃酱肘子。今早我特意没吃早饭，就等着这一口呢。今晚夜探府尹官邸。废物！不过是看个西郊据点，竟让两个毛头小子闯了进去，毁了据点不算，还让本座受了伤。你这府尹是怎么当的？大人恕罪，属下罪该万死，是属下看管不严，才让大人受了伤，坏了大事。求大人再给属下一次机会，属下定当弥补。弥补？那两个小子身手不算弱，绝非普通路人，留着他们始终是隐患。本座限你3日，掘地3尺也要把这两人找出来，不管死活，必须拿下。是，属下幸即刻命人画影图形，全城张贴告示，封锁汴都4门，城内外布防搜查，定要将那两个小子擒住，交与大人处置。记住，务必彻查清楚二人的来历，盯紧他们的一举一动，绝不能让他们再靠近咱们任何一处据点。
你该清楚，暗运妖蛊的事情，若是被这两人传扬出去，会是什么后果？到时候变都大乱，你我都别想好过。属下知，定守口如瓶，严查那两人，绝不让妖蛊的事泄露半分。属下就算豁出性命，也护着大人与尊上的安排。暗运妖蛊，原来这股势力竟在暗运妖蛊，而我与未央无意间的闯入，竟撞破了这等隐秘，成了他们必除的祸患。谁在上面？拿下他！红叶，你这是干啥？大清早的收拾包袱，难不成要搬家？怎么了？出啥事儿了？昨夜我去了府尹府邸，撞见那悬疑神秘人和府尹说话了。那神秘人因西郊据点的事斥责府尹办事不力，还说自己因我们受了伤，限府尹3日之内掘地3尺找到我们。更重要的是，他们在暗中运妖戟，怕这事被我们传出去，定会全城搜捕。这小院离汴都太近，已经不能住了。好家伙，这府尹还真跟那邪祟勾搭上了。那咱们岂不是成了他们的眼中钉、肉中刺？这汴都城内外，怕是到处都是他们的人了。府尹定会很快派人来搜这附近，我们必须立刻走。那我们住哪里？汴都城外的村落都离城不远，指不定也被府尹的人盯了，总不能风餐露宿吧？我会醉到人教的顺身术，速度快。我们往深山去，寻一处陡峭的上山腰，那里人迹罕至，不易被发现。我用神力在石壁上挖个石洞，暂且栖身。这主意好，半山腰又陡又偏，那些官差和死士肯定懒得爬，石洞还能遮风挡雨，比躲破庙强多了。抓好我的手，顺身术可能会有点晃，别松手。就在这儿吧。你往后退些，别被碎石溅到。好了，进来吧。孟红叶，你也太厉害了吧！这神力挖洞也太利索了，比石匠凿的都规整。暂时只能凑合住。这里虽隐蔽，但也不能掉以轻心。我会守着洞口，你少出去，免得被人发现踪迹。放心吧，我不添乱，反正有你在，我啥都不怕。府尹动手了，城内的搜捕已经开始。
一群废物！2个毛头小子，竟让你们搜遍全城都找不着，即刻点齐人马往城外搜，就算掘地3尺，也要把他们揪出来！先搜城郊各村，凡有可疑人家一律严查，谁敢窝藏连村一起办？应该就在这山里，把山脚团团围住，不许任何人进出。待休整片刻，分3路往上搜，从山脚到山顶，1寸土地都别放过。就算他们躲在石缝里，也要给我抠出来。搜！仔细搜！翻山腰走崖处，一处都别漏。找到那2人，赏银100两。就算掘地3尺，也要把他们揪出来。搜山！没用的东西，连个崖壁都爬不上，养你们何用？再往上爬，谁敢退下来，杖责50！快，抬下山！爬不动了，实在爬不动了。没路了，是断崖。过不去了，撤吧。一群废物，便宜了那2个小子！撤！都给我撤下山，把这山周座的路口都守着。但凡有可疑人影进出，立刻禀报。我就不信，他们能一辈子躲在山上不下来。我的妈呀，可算走了！这崖壁也太争气了，那些人爬的那叫一个狼狈，看得我都替他们捏把汗。只是暂时撤走了，府尹定不会善罢甘休，留了人守着路口，就是想耗着我们，等我们下山找吃食的时候抓个正着。那咱们岂不是连下山都难了？干粮只剩这点儿了，撑不了几天的。他们只守着大路路口，深山里还有小道，夜里我用顺身术绕开他们，去山下找点野果野菜，再看看能不能摸点干粮。府尹撤了大部队，守路口的2个衙银不足为惧。那你一定要小心，别被发现了。实在不行就别勉强。咱们省着点吃也能撑几天。放心，我有分寸。这几日，我一直用顺身术。好像使用越来越上手，那就这样。
趁夜色，不如顺路再探一次福音府。你这废物，哪次把差事办得妥妥当当？你可知无忧神尊上得知此事，已然大怒，竟让2个小子躲在山里，成了漏网之鱼。大人恕罪，属下知罪。那崖壁实在陡峭，衙役们实在无力攀越，并非属下不尽力呀。求大人再给属下一次机会，属下定当加派人手，死守各条山路。哼，再给你机会，尊上岂会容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失误？你的人没用，那就用本座的。明日起，本座会派死士尽数出城，对汴都周方的山野进行地毯式搜捕，不管那2人藏在哪儿，都要给本座揪出来。届时，你只需命人守好各路要道，配合本座的死士。若再出半点差错，本座便拿你的人头向尊上谢罪。属下遵令，属下定当全力配合，绝不敢再出半点差错。死士，无忧神。红叶，你回来了！哇，是烧鸡，还是热的。我就是太开心了，不是故意的。快吃快吃，这烧鸡看着就好吃。看着他这么开心，我怎么忍心把这糟心的事告诉他，毁了他这难得的快乐。死士来了，未央，醒醒，他们来了。乖乖，这是动真阁了，比昨天的废物强太多。他们带了飞索，往上走，去山顶。走。刚走不久，往上追！红叶，你放开我，自己先走，别被我拖累。别说傻话。红叶，别再用顺身了，我们慢慢爬，我不怕。不行。未央，未央，没事，皮外伤比上次被狼咬轻多了。抓紧，我背你上去。你疯了？这样怎么爬？放下我，你自己走。红叶，别怕，我在。还愣着干什么？快上来！红叶，红叶，
你别吓我！小子，你不要命了！神力耗空，残片都快护不住你，再逞强，真会死！我不能丢下他。活了18年，从没有人这样待我，这样以命相护。小子，好好歇着，接下来交给贫道。醉仙人，你以为我还是当年那任你拿捏的小妖？今日便让你见识尊上赐我的真正力量！红叶，别动！醉仙人那么厉害，一定能赢的，你别乱动。未央，若他败了，你便跑，往山下跑，别回头。我不，你休想丢下我，要死一起死！红叶，你答应过要一直护着我，你不能说话不算数。这小子神力透支太甚，残片险些与他断连，再不及时救治，性命难保。道长，求您救救他！贫道会救，但需安静之地替他渡灵续脉。这里不能久留，死士虽退，必有后援。未央，红叶，你吓死我了！我以为你要死了，我以为你不要我了。我说过会护着你的，别哭了，我没事。你还说，以后不许再这样拿命护我。你要是死了，我怎么办？好，我答应你。以后，我们一起活着。行了行了，别腻歪了，贫道这条老命都快被你们折腾没了。你小子命大，残片未断，静养些时日便能恢复。你们先在谷中躲着，外面还在搜捕。道长，大恩大德，未央没齿难忘。日后但有差遣，赴汤蹈火，在所不辞。行了，贫道救人不图报答，好好看住他，别再让他逞强。这小子倔得很。这里是回灵丹，每日一粒，助他恢复神力。贫道还要去查那尊上地系，先行一步。快趁热喝，喝完再练半个时辰的符法。道长说，你神力恢复的越快，应对外头的事越有底。总让你忙活，辛苦你了。谁让你前些日子拿命逞阳，如今好好养着才是正经事。道长，怎么了？汴都城下有座地宫，那司竟抓了城外的老百姓，在地宫里炼化毒尸妖。地宫深处对着数十具尚未炼化的尸身，惨不忍睹。怎么会？他竟用活人炼尸，这般伤天害理的事，就没人能治得了他吗？所谓的无忧神尊上，不过是他用来糊弄府尹、震慑手下的幌子。汴都周遭的妖蛊暗运、炼尸造孽，全是他一人的手笔。
道长，你查到他的真实身份了？他到底是谁？不可说，时机未到，我不能说。只是这厮的身份远比你们想象的更特殊，贸然戳破只会惹来更大的祸端。不管他是谁，用活人炼尸，罪无可赦。百姓的性命，我定要讨回一个公道。道长，那地宫在哪儿？我要去查探一番。红叶，我跟你一起去。地宫之中毒瘴弥漫，炼尸的戾气重得很，还有数不尽的毒尸妖，你去了只会拖他后腿。你留在这儿守着谷口，若有异动，便用我留的传讯符照我。听话，留在这儿。我有楠木项链护身，还有瞬身术，不会有事。等我查清真相，便回来找你。道长，烦请告知地宫入口。入口在汴都重阳门的枯井之下。井口有他布下的幻阵，用楠木残块的金光便能破。地宫分3层，炼尸场在1层，毒蛊库在2层，他的书房在3层，那是他藏匿的地方。你若要查，便去3层。切记，见机行事，不可逞强。惨不忍睹。尊师所需噬心蛊，以命人起运。只是近来人间查缉甚严，多次皆被散仙阻拦。若尊师不能扫清沿途障碍，恐难如期交付。原来这神秘人与苗疆勾结已久，苗疆源源不断地往汴都暗运妖蛊，皆是受他所托。他并非单纯为了作恶，而是其掌控的方圆100里地盘，近来被黑风妖等强大妖物觊觎，唯有以妖蛊炼化百姓，造出不惧生死的毒尸妖，组成尸军，才能守住自己的地盘。而他谎称有无忧神，不过是为了让府尹俯首帖耳，让苗疆以为他背后有强大势力，不敢轻易反水。遵使令，去3层书房取炼蛊图谱，速去速回。今日虽查清了真相，可那神秘人的身份依旧成谜。地宫之中还有数十名百姓待救，这账来日必当一并清算。好一个调虎离山！孟红叶，既然你敢闯我地宫查我密室，便别想活着离开汴都。这100里疆土，这汴都盛景，皆是我苦心经营的囊中之物，旁人休想窥取，更无人能挡。传令下去，加快炼尸速度。3日后，黑风妖若敢来犯，便让他尝尝毒尸军的厉害。另外，全城搜捕那木牌小子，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是。玄衣小儿，敢毁我基业，今日定要将你挫骨扬灰！
量力。躲躲藏藏，算什么妖物？此战虽折损惨重，却也彻底扫清了汴都周边的妖物隐患。黑风妖已死，再无妖物敢觊觎本尊地盘。师君折损再多又何妨？汴都周遭有的是百姓，地宫的炼蛊炉大可日夜不停，用更多的生魂炼出更强悍的师君。这百里疆土终究是本尊的囊中之物，些许损失不过是踏向掌控之路的垫脚石罢了。玄衣人刚斩黑风妖，虽侥幸活下来，却是强弩之末，本命蛊力至少折去一半，毒师君也损了7、8成。现在去是最好的时机。他用活人炼尸，城外多少无辜因他而死，这笔账必须清。不只是清账，你叔父的冤案，汴都暗运妖蛊的线，都可能系在他一人身上。此去是杀局，也是问局。这次我一个人去，你留在东谷。又想丢下我？从西郊据点到崖顶死战，我哪次退过？你去，我就去。这次不一样，他蛊术太阴，稍有失手，失手一起扛。你说过一起活着，你若食言，我现在就自己闯汴都，你选。好，一起去，但听我调度，不许抢先。成。贫道不去。道长，这是你的劫，红叶。家破妹亡，叔父蒙冤，妖祸入城，这一路都在逼你看清一件事：你要护的到底是什么？玄衣人是最后一关，旁人替不了。能挡一次致命伤，记住，心不乱，招财不乱。我走中线，压他枪势；你不跟我并肩，走他右后45度，专切手腕、肘关节和结印手。我的辅重负责逼停，你的剑快负责拆招。你每次横斧开门，我就从你斧柄下切进；你若退半步，就是让我换位到你左侧，防他暗器。对，记住，先活，再赢。胆子不小，醉道人没来，那你们就是来送命，来收命。弱肉强食，何罪之有？你们坏我大事，正好拿来补我师君。穿喉式。配合不错，可惜太慢。这小子力道比上次强了不止3成。
这家伙的路数有些古怪，你小心些。放心。你们两个倒是有点意思。散开！未央，别管我，他在拖你节奏。你们不是喜欢联手吗？那我就把这片尸场变成你们的葬坑。专挑藤身怪人发力最弱处，左边3尺。就是现在！喂！滚开！未央，走！还没死！未央，退后！倒真是难缠，可惜你撑不了多久了。杀你，够了。红叶，未央，孟红叶，你看清了吗？你最想护的人，偏偏死在你面前。你越在意什么，我就越要毁掉什么，这便是与本尊作对的下场。别睡，未央，别睡。想走？
倒还有胆子回来，那丫头怕是早已魂归西天。你这是急着下去陪她？她若有半分闪失，我便让你挫骨扬灰，永世不得超生。大言不惭！那点神力护得住他一时，护不住他一世。今日便让你葬身在这尸山之中！你以为这样便能赢我？本命古然，黑气十天！怎么，知晓我的身份，便吓破了胆？我叫孟红叶，幽谷村孟家长子，是你异母同胞的兄长，我的父亲孟怀安的儿子。原本以为你只不过与我同姓，原来是怀安的儿子，竟长这么大了。我跋山涉水来汴都，本是为了洗清你那桩蒙冤的斩立决之罪，为你讨回公道。我若知晓，我拼尽全力想要洗刷冤屈的叔父，从未死去，反而化身恶魔，用城外百姓的性命炼尸造孽，用血腥罪恶堆砌你所谓的繁荣汴都。我绝不会踏足汴都半步，放肆！我并非恶魔，只是行成大事者该走的路。你可知汴都周遭妖物横行？我若不借苗将妖蛊炼出毒尸菌，这汴都的繁华早被黑风妖之流踏平，城内数万百姓都会沦为妖口之食。红叶，既是亲侄，那过往的事我便不再做计较。你流着孟家的血，本该与我并肩，助我完成这桩大业。待我彻底掌控汴都，扫平天下妖物，这整座汴都城便是你我叔侄二人共享。那些城外的百姓本就是成就大业的养料，牺牲少数，护佑多数，这本就是天经地义。你若归降我们叔侄二人，定能打造一个无妖无祸、永世繁荣的汴都，让孟家名留青史。红叶，莫要执迷不悟，这世间本就是弱肉强食，唯有站在最高处，才能护得住想护的人，才能成就一番事业。随我走，叔侄二人共创霸业，不好吗？叔父，你执念太深，这霸业是用无数百姓的性命堆出来的。我孟红叶纵然是死，也绝不会与你同流合污。百姓，性命，在这弱肉强食的世间，这些不过是踏脚石罢了。红叶，你太天真了。既然你执意要挡我的路，那今日便别怪我不念叔侄情分。
你倒比你爹强些。你不配提我爹。红叶，你果然像我，骨子里都有一股不怕死的疯劲儿。我与你不同，你是疯魔，我守的是道。为何我给你活路，给你荣华，给你孟家从未有过的权势，你为何非要与我作对？因为你走的不是活路，是拿别人的命铺成的死路。既然你不肯顺我，那我便亲手断了孟家最后这点血脉。对不起了，未央。我是该叫你哥，还是叫你侄子？清远，作为婶婶，我们基本素未谋面；作为妹妹，我是你至亲的亲人。这场劫是你的，也是我的，就让我把这场劫彻底的结束吧。清远，不可能！你明明已经死了。是啊，我早就死了。你比谁都清楚。子毅，你还记得吗？小时候你总站在温家门外不肯进来，你说自己出身寒微，衣裳旧，鞋也破，怕脏了我们家的地。我那时跟你说，地脏了可以洗，衣裳破了可以补，人心若是脏了，就真的洗不干净了。你还记得我们小时候最大的愿望是什么吗？不是金山银山，不是权倾朝野。你说等我们都长大了，你去做官，我也陪着你，我们要靠自己的本事一步一步往上走。等你当了大官，就把汴都治理的繁华无尽，让这里的百姓不受欺压，不挨冻，不饿肚子。你说汴东是我们的故乡，是我们从小长大的地方，这里的每一条巷子，每一棵柳树，每一家灯火，你都想护着，
你说若有朝一日能入仕为官，绝不与那些贪官污吏同流合污。别说了。为什么不能说？因为这些话都是你亲口对我说的。因为你曾经真的想做个好人。我知道你不是一开始就想变成这样的，仕途上处处碰壁，你看尽了汴都官场的肮脏，你寒窗苦读，自认不输任何人，可他们嫌你出身低，嫌你没有靠山，嫌你不懂逢迎。别人一句话便能抵消你10年辛苦，你想做实事，却被一次次打压，一次次贬斥，一次次踩进泥里，你心里不服，你觉得这世道错了，你想搬回来，想赢，想证明给所有人看孟子义不是废物。可你走错了。清源，你以为我想吗？我不争，就永远是被踩在脚下的那一个；我不狠，就只能看着那些狗官骑在我头上作威作福。我起初也想堂堂正正，我比谁都想，可堂堂正正有什么用？一次次递策论，一次次被压下，我一次次想查案，一次次被夺权。我看着那些阿谀奉承之徒靠着门第和银子平步青云，而我呢，我除了拼命往上爬，我还能做什么？子义，你总说你做这一切是为了我们的梦想，可我们的梦想从来不是站在尸山血海上得来的繁华。我从小就不嫌弃你出身低，也从不觉得你与我不匹配，因为我喜欢的从来不是往后那个翻云覆雨的孟大人，而是那个站在巷口对着我说总有一日我要凭本事让汴都人人安乐的少年。你以为我不痛苦吗？清源，你死的时候我也想跟着去，可我不能。你不知道，在你死之前，我原本设计了一场假死，想换一个身份从头来过。我去苗疆谈判妖蛊之事，是想拿到筹码，回来堂堂正正的挣。可我走得急，还没来得及告诉你，等我回来时，你已经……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假死换身份吗？其实是为了能和苗疆谈一笔大买卖。苗疆的妖蛊我想要，可他们只认实力，只认靠山。我一个吏部小员，凭什么让他们俯首帖耳？所以我设计了一场假死，换了个身份，又虚构了一个无忧神尊上的靠山。我告诉他们，我背后站着的是能庇佑他们蛊术发扬光大的神明，只要与我合作，苗疆的蛊便能借我的势力在汴都扎根，在人间横行。他们信了，他们还真以为有神明撑腰，源源不断地将妖蛊运来汴都。我用这些蛊练出了毒尸菌，扫清了汴都周遭的妖物，守住了这座城的繁华。我以为只要我做得够好，等有朝一日你知晓真相，你会懂我，你会明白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们当年的愿望。可我没想到你死了，死在我刚刚起步的时候，死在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一切的时候。这些年我日日都梦见你，梦见你穿着出嫁时没来得及穿上的红衣，站在汴河边问我到底去了哪里。可我不敢回头，我怕一回头就看见当年的自己。你不是回不了头，你是不肯回头。清源，我错了，可我真的回不去了。既然回不去，那便到此为止吧。既然回不去，那
那便到此为止吧。不！珊珊，妹妹，不要啊！不要走！不要走！妹妹，别走！哥求你了，别走！红叶，别哭，你要替你爹娘，替未央，好好活下去。孟家的孽，到我和他这里，该断了。子毅，小时候你说，若有一天你走偏了，让我一定拉你回来。我拉不回从前的你，那我就陪你，把这条错路走到尽头。清源，若有来世，我不做官了，也不争了，就守着一条小巷，一间小院，平平淡淡的活。好。清源，妹妹。不要！未央，楠木只能暂时护命，救不了他。未央，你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别怕，我带你走。你看，这里比那边好，这里没有那些东西了。你再撑一下，未央，你再撑一下。你啊，还是这样。昨晚又梦见我爹了。他小时候脑子不灵，相总也长不大，发起病来谁都不认。别人嫌他傻，嫌他疯，可他是我弟，我要是不疼他，还有谁会疼他？我一直以为，只要我多看着他一点，多护着他一点，他就不会出事。可2年前发大水，他还是掉下去了。我追下去了，可水太急，我抓不住他。后来我总梦见他，梦见他在水里喊我阿姐，梦见我就差一点，我就差一点，就差一点点。所以我知道你在想什么，
你总怪自己，怪自己没护住妹妹，怪自己不够强，怪自己总没抓住机会。红叶，其实好多事情不是你拼命就一定能留得住的。别说了，你别老怪自己，人总是要慢慢学会长大的。你不是会神力吗？就把我化成金粉，撒向遍都吧。好，那就行。还有，你说，你要活着，替我好好看看这个世界。城堡在月色下沉眠，琴弦上泪已干涸，谁在吟唱那首歌？唤醒沉睡的轮廓，马蹄声踏碎星河，却踏不碎这寂寞。夜风掠过窗格，带走最后一抹温热。月光把影子拉得很长，琴声在回廊回响。谁在弹奏着过往？谁在风中独自流浪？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为什么偏偏要我一个一个看着他们走？我在琴弦上徘徊，唱着那首未完成的爱。未央，等这事儿了，带他来见我。